想法总是太多，做事情太多，让我失去了行动力。23岁小伙被无知概括，每个过程想得挺容易，害怕面对失败，不敢向前挪步，站在原地眺望，周围画面模糊，往上一个思考，避开严重错误。Forget it, maybe I should take the day off. Everything can make me lazy, think too much like a lady. Don't want to do anything, jeez, that's not me. Say goodbye 就此别过，送到这就好听。我遇到麻烦事，我不会抛弃，是难预料，成长过程再糟糕，大家都自身难保，除了自己谁能靠？先看见自己到底是谁，坏习惯抱歉，输我是赔，不再坐以待毙，行动去代替的所有怀疑，打包再去寄个快递。面对幻想在飞行，想法总在说个不停，到了面对现实只会逃避，没解决的问题还在原地，计划准备在进行，变化总在变个不停，心里真正想去做的事情，一万个借口都无法将它代替。 I will take the picture on my mind.